刚才说什么？是希望学长打，对吧？重新录最适合你。身上还有斑点，还黄黄的。走了，甩啊！不要不要要甩我！空中。但是我们要打跑脚的，他们家超这个。爸爸，他们两个是后卫。他们后卫。然后里面也有樱木跟然后他们后卫就比我们少的大概，他们5个都很强，另外一个是谁？哎，不用上招吧。20秒了。哦，好冷啊！很紧张。快点来，阿珍不行了。好，不要看，不要太用力了。没有了。没有吧？你跟老裁判，你老裁判。干，他们会水泡的。起波！后面，小心后面！好，后面，没有人在做什么假三小，装篮球，哎，换掉，打到了，下步快点去，高姐，阿康醒来，阿康醒来去。打起来！很痛哎！好像自己撞到。鸡鸡不是蛋蛋哎！好像觉得没有鸡鸡，他不放中了。篮球。挑战我们要记录。1分镜头到哪里去？我受伤啊。没问题吗？
靠背哦。上冲，没了，换。有，现在几个？有，你后面，他没记耶。一枪。2粒3瓣，真的。有看到。然后裁判，然后那个球迷都在讲，看你是互相打的，都停下来。打这边有机会，来了。叫他干嘛？老大。那个是谁啊？那个是谁？谁？那个头头那个。看书啊。那是我们，那是物理系吗？那是我们在。他是。鱼子哦。物理系的。做你这样，你先定，这个结束不了。我看到你走过来。我打药，乱加水。哎，不要太松，不要太开，多一点，有。好。前锋帮我冰块。冰块。太夸张了。那也不是我这个，掉了，他妈的。从前面打上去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